是那些人跟我都没有关系。还有我，你呢？走还是留？既然你来了，我可以再待一会儿。看你这样子，精神挺好啊。精神这么好，还需要人陪啊？需要。你在的话，这孟大少爷才能多说几句。难得见一面，多说几句嘛。谢谢。让你吃，又不是让你接。还吃吗？可以啊。还是这么喜欢吃橙子？谢谢。这次真走了，还有事。那我送你吧。你来看我们东兴城的伤病员，送你应该的。走吧。好。把门带上啊。琳琳，你有话想对我说？嗯。你这一年状态是怎么了？状态不好，是不是？嗯。从出国特训回来，好像就一直不对劲。发生什么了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发生什么。好吧，那就当我想多了。反正就是希望你能放下心理负担，尽快恢复过来。会的。你可是孟小冬，多少人看着你呢？可是那些人跟我都没有关系。还有我。